诗篇第145篇，大笔俄勒的诗。我的上帝，我的王啊，我要尊你做至权，我要永永远远称赞你的名，我要日日称赞你，要永远俄勒你的名。上主至大，应该受大称赞，伊的伟大无法度通测度。这代要对迄代称赞你的作为，要保养你大权能的所做。若要讲起你尊贵荣光的威严，我要少年你奇妙的作为；若要讲起你通行位的大权能，我要保养你伟大的作为，因要保养你极大的恩惠，要唱歌学乐你的公义。上主有恩惠，有怜悯，无快受气，有大慈爱。上主疼惜万有，伊的怜悯普及伊所做的一切。上主啊，你所做的一切，要感谢你；你圣的子民嘛要称赞你，因要讲起你国度的荣光，谈论你的大权能，通互世间人知你大权能的作为，在你国度的威严甲荣光。你的国度永远存在，你执掌的权柄煞到万代。有抄本甲古译本家，上主一切的应允信实可靠。伊疼惜伊所做的一切，跋倒失败的人，上主扶持因；受压制的人，伊扶因起来。所有的活物拢仰望你，你照时互因食物。你踢开手，互所有的活物拢照所爱得到饱足。上主一切的所做拢公正，伊的作为充满仁慈。所有求叫上主的人，伊甲因亲近。伊亲近诚实求叫伊的人，敬畏伊的人，伊为互因的心愿实现，搁为听因的求叫来拯救因。上主保护所有听伊的人，毋顾所有做歹的人，伊为甲因消灭。我的嘴要讲出称赞上主的话，愿一切有性命的，拢永永远远称赞伊的圣名。